干杯！干杯！哇，私家车都疯了。
耶和华听见我的声音，耶和华听见我的恳求，耶和华知道我的祷告，我心受敌，都见周围大大的祸。而家之间，因为恶人以为自己的心愿自夸，他才的背离耶和华，并且轻慢地，恶人面带骄傲，不寻找耶和华。在世上用全部神，他路时常哭哭，你审判不准他眼泪。与他相识人，他都向他们发怒气。他心里说：我便不动了。一切在外不将灾难，他们头诅咒、毁诈、欺压，只得进入恶洞、奸诈。想知道同他的人，他们以来攻击他们的人，求你保护我，保护我太多的人，不要隐藏在你慈爱的恩下，只要他们欺压我的恶人，追来那违法我要破我命的仇敌，他们的心被油膏包裹，不用口不言言。我是你事后，是你形象，要我满足。咁最后，要呢一次要分享嘅诗篇经文就系祈求圣灵。愿耶和华对你患难的日子应允你，愿那个得神的名保护你，他圣所救助你，从地口坚固你，要你一切罪得赦免。要你翻世，要你将你一生所愿赐给你，成就你一切求全。我们要因你的救恩夸胜，邀请我们用神的名娱乐圣祈。主耶和华，成就你一切祈求的。最后知道耶和华必有从他的受膏者，他从神的天上应允他，仲有将能力救他。靠黑人下马，但我们要提耶和华，我们的神的名。他们都温馨跪倒，我们不起来，选择不要。耶和华，求你拯救我们呼救时候，愿王怜悯我们。主啊，父神，求你爱我们，是一个准义的神。神啊，求你提出怜悯嗰个受伤员的心。唔单止长爱嘅兄弟，有长爱手足，希望你一样开恩怜悯，帮助佢哋。神啊，求你赐力气、勇气、智慧俾长爱手足，让长爱嘅人可以继续走落去。神啊，父神咧，公义父神啊，求你公义真正有一日会临到地上，正如啱啱你诗篇所讲，罪人系会受到惩罚。神啊，喺罗马书嘅8:24-25。我都有講過，盼望但我都能盼望的所有人類，雖然知道，但係喺感情上係非常非常之難做到。神啊，求你俾我哋嘅內心有智慧，喺面對日後黑暗嘅罪孽，將現實同面前嘅慈愛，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名祈求。好。三个，再三起。
佢當時就揀咗我嚟啫，因為呢首歌係我之前唱過嘅一首歌。